这就是很多人的生理闹钟。你仔细看一下瑞幸的发券时间，你就会发现它每一次触达都卡在你的生理痛点上。早上8点半，下午2点，周一。他不跟你谈感情，他只负责掐点儿，而且他的文案从来不说我很好，只说你需要。周一不喝拿铁，那这一周怎么熬？这叫场景暗示，他把产品植入到了你最脆弱的时间点里，让你觉得这杯咖啡就是你的续命药，而不是他的推销品。这像什么？这像条件反射的铃铛，它一摇，你的口水就往下流。最高级的营销不是求你买，而是制造一种你不买就过不去的焦虑。你的生意有没有这种痛点时刻？是下雨天的外卖，还是失眠夜里的助眠枕？找到那个时间点，狠狠的打。关注刘律，带你看透胜算背后的真相。